你赶紧撒下马桶，这不能抱，不能抱小黑了。你看，你看，你抱小黑，你看其他的狗，你特别一马桶你。你知道马桶今天多贱吗？我在那边叫小黑呢，我只要一叫小黑，马桶立马来趴到我身上，站到我身上。我不叫小黑，马桶不搭理我。我一叫小黑，他就站我身上，不让小黑过来。小黑看见马桶，吓得立马都跑屋里。所以今天就抱抱小黑，安慰安慰他。你看在那，你撒个尿还在那里呜呜呜。你看这个，拉屎都不停。我过来，干啥的？干啥的呀？咦，好啦。咋的呀？好了，你别吓小黑了啊。嗯？现在自从有了你马桶，大黑都没怎么抱过小黑。以前没有你的时候，天天抱小黑。就是，走开，我要抱小黑。都没办法抱我们小黑了。像以前家里只有小黑、小黄的时候，马桶那个大黑天天是抱小黑的。现在自从有了马桶，马桶就不让抱，不让他抱小黑。干啥？马桶？啊，心疼我们小黑。小黑本来都聪明，他肯定会多想的，是不是？今天有问题是啥吧？刚四个狗全部在外面了，只有小黑自己在屋里面藏着。哎呦，我感觉半天没有见小黑了。我说小黑是不是情绪有点异常？我就开始叫他，结果怎么？因为今天我打他了。哎呦，我说呢，哎呦，他今天跟我流浪狗打架，就被我打了一顿。小黑一呼呼，马桶害怕了。抱了小黑，马桶急，你干啥呀？马桶，你看就你们三个在这争风吃醋的，你看他们两个啊，人家小黄跟丢丢，是吧？马桶其实不是，小黑其实有点害怕马桶，我看。害怕马桶的眼神都变了，其实感觉可奇怪了，就是大黑在那躺着的时候，要是不叫小黑就没事，只要一叫小黑，马桶就趴到那个大黑身上，就是不让小黑过来。对，所以小黑也不敢过来，自己就在那屋里面，所有的狗都在外面，只有他自己在屋里面。哎，小黑。他害怕，你举那高干啥的呀？啊，你抱着他，马桶抑郁了，说这大黑不爱我了吗？满眼都是看着大黑，你看，你讹啥？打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小号啊，小号争风吃醋的那种，你干啥，马桶？你看他看着你抱小黑，满眼羡慕也是。你看你抱着小黑，你的心思还是给马桶身上嘞，你能不能好好干啊，小黑啊？你以前小黑多喜欢小黑啊，以前我现在也喜欢小黑啊，但是现在都不这么抱他，天天是抱马桶。能撒嘞，马桶好，笑很闹了，笑很。马桶，肉蛋，慢点，好了。哎，肉蛋，没事，肉蛋回去了，肉蛋，摸你乖乖，摸你，啊，摸你，哎呦，肉蛋，玩吧，啊，宝宝肉蛋。哎，别咬住！啊，你就这个也抱着中啊，肉蛋喜欢这个也抱啊，肉蛋喜欢这个也抱。哎，他不喜欢你抱起来，你就这样抱着中。嗯，就这样抱着中。马上心想了，你抱完小黑，你抱肉蛋，你咋都不抱我嘞？天天抱你嘞，硬拉硬。啊！这话，别吓肉蛋。来，肉蛋来，摸你来，乖，肉蛋来，肉蛋过来，乖乖，你去晃，肉蛋来，乖，来，肉蛋。
老头老头来老头乖乖来老头嗯嗯。这个狗。你是不是失忆？二百五。